大家早安，今天呢是 Vlogmas 的第22集，我们已经开始真的在倒数了，马上就要圣诞节了。今天呢绑了一个小辫子，这样看起来会很奇怪吗？会不会？我上次绑这样子两个辫子，已经是高一的时候表演，然后我们去表演那个什么歌唱比赛，然后就全班，然后大家就绑两个小辫子这样子。对啊，我是怎么样？这样子很奇怪吗？会吗？有点觉得自己很好笑，但是我尽力了。总之呢，今天的行程就是我们要去加拿大，我要去吃一家寿司店。听说那家寿司的鱼肉很厚，对，然后它应该是在加拿大边境啊，所以应该开一开蛮快就可以到那个加拿大那个地方，然后再拍餐厅给你们看。总之呢，今天就是以这样子的造型出门，出发。嗨，大家，我现在又回来学校里面了，我要再去寄两封就是小礼物，没错，因为大家就是。我上次已经去上上次 vlog 吧，就是已经寄出去之后，后来又有人在说他们有分享我的频道，所以我想说我再补给他们，就还有两位同学，没错，我现在又回来 UPS。Hello, I was the one who came here last Friday, I think, and I was like sending this, and I have like two more. We did get the stamps in. Okay. Alone, it's Christmas, but I won't wait till next year to try and feel the distance we've had with decorations. 我们呢，现在到加拿大啦，然后。到餐厅刚停好车了，现在准备走进去吃小餐。炸虾。我们点的烤鱼。就是它这间除了有寿司之外，还有一些就是像日本居酒屋那种会出现的，比如说烤鱼啊、烤串啊、烤牛排那种，就有什么炸鱿鱼之类的。刚刚就有炸虾，然后还有这个是 scallop 干贝，炸干贝。我觉得炸干贝，就如果你不跟我说它是干贝的话，我觉得吃起来很像软软的那种甜不辣的感觉。如果很想吃咸酥鸡的话，看这里有炸鱿鱼。手卷。鳗鱼的 avocado 还有一些碎碎的，应该是那种炸东西的那个皮吧，是吧？这好吃哎！那我不知道你也有份。我们最后呢，还点了一点小甜点，我们点了一个。抹茶蛋糕，抹茶 cheesecake 吧，就是一个很普通的小蛋糕，然后还有两个烤布雷。好，我这抹茶味很浓哎，吃过，好像吃抹茶巧克力。还行吧，多少钱？43块加币，33块美金。加税才37、38，也就40块，好吃。一个人差不多1000。对，这么大块五。
我们现在呢已经到要去看迪奥圣诞树的队伍了。我们刚已经从队伍的镜头看，排了这么多人，从队伍的镜头，然后已经到了大概中间一半吧，大概排了有没有半个小时啊？超级多人的，我的天！我们这迎来的其实没有排很久啊，大概半个小时吧。然后你如果要拍这个爱心的话，继续拍。那个跟那个101内的爱心有什么不一样？哇，很有 I love you love you love， 对啊，很圣诞感耶。有我们要看的这个迪奥字样出现了，我们是要来跟这个拍张照的吧？还有这个大大的星星，好美啊！God did his thing with ya. Don't be a stranger, be my date. Fetching this ain't a holiday. 迪奥圣诞树，那个看到吗？迪奥的字，大家都在这里拍照。今年是他们设计的。拍拍。我们现在在这个迪奥圣诞树后面，那个超大超美的，全部人都在后面拍照，超多人。各位，我跟你讲，现在真的超级爆炸冷。然后我为了我的 Vlogmas 想要有点圣诞的气氛，所以我就来这里排队，然后跟这些圣诞树拍照，真的人很多，我跟你说。Lazy Sunday mornings hiding under covers. I don't mind staying in with you. Play your favorite movie, laying right beside me. I don't mind when it's just us two. Hi, 大家，我们呢从里面走出来了。刚刚里面看到那个巨大的迪奥圣诞树，超级美，但很多人在里面拍照了。不过因为今天我们来的是礼拜二，然后它就有限流，礼拜二也不用门票啊。平常好像一个大人要10块还11块的样子，好像是啦，加币。对，不过今天就不用钱，所以外面就排了很多很多人，现在冷到都可以吐那个白烟。大狗狗，大狗狗，真的耶，大狗狗，好冷啊今天。但是我觉得就是还可以来看看啊，如果没有什么圣诞气氛的话，没错。所以大家真的，我很努力在拍 Vlogmas， 要赶快帮我看一下。看起来我们觉得太冷了，就跑来旁边的星巴克买了抹茶拿铁热的。然后它现在杯子是有像这样子圣诞节的感觉，然后你的是怎样？它的是有星星的，很美吧？然后你看它整个也都换成很圣诞气息的感觉，他们换成红色。对啊，很美哈。사랑한다고말해줬다면믿어줄수있겠니넌오직상처만받고있었지미안해 baby 네가없는현실너무나도비참해